大家好，我是环宇空调的刘工，现在给大家介绍如何去更换家庭空调的滤网。在我们空调开启的时候，房间里面的空气会不停的循环。首先，经由这个回风口进去，然后呢，到达机器的里面。到机器的里面，机器给它加热或者是冷却以后，再由送风管送到各个房间。比如说这个就是空调的其中的一个送风口，大家注意一下，送风口是比较小一点的，可能每个房间都有，厨房里面大，可能有几个。然后回风口呢，一般一台空调就只有一个，它的尺寸比那个送风口很明显要大很多。具体在这个机器，它的滤网就在机器的里面。现在我给大家演示如何去更换它的过滤网。一般空调前面它有2块板，我们把其中上面这一块往上一推，然后把它接出来。底下这一块呢也是一样的，往上把它接出来。打开之后，我们就可以看到，在机器底部的过滤网在这儿，可以看到机器里面的滤网，把它拿出来。但有些机器呢，在里面会有一个扣子也好，什么其他固定的东西也好，总之把它松开，然后呢，把旧的滤网拿出来。拿出来之后，我们需要新的滤网。新的滤网大家可以去 Home Depot 去买 ，Home Depot 有很多不同规格的滤网可以供大家选择。在换新滤网的时候，我们需要注意，一般你买跟原来一样的规格就可以了。在滤网上面，每个滤网上面呢都有标识，像这一个可以看到上面写了20乘以24乘以1，表示它的意思就是说，这个滤网宽是20英寸，长是24英寸，厚度是1英寸。一般你买相同的尺寸规格放进去就可以了。我这里呢就有一个提前买好的滤网，一样规格的，现在把它按原样装进去。装的时候大家尽量的小心，不要把它弄变形了、弄破了、弄歪了。好，如果上面原来有一些扣子的话，把它扣回去，这样子就可以了。在装的时候有一个需要注意的地方，就是滤网它是有方向的。像这个上面它有一个小箭头写了 Air Flow， 这个箭头从下往上，表示风应该是从下面往上吹。开始我们有介绍，房间里面的空气经过回风口到达机器，然后经过加热或冷却再送到房间，也就是说风是从回风口过来，从下往上走的。那我们安装滤网的时候，也要跟滤网上面标明的方向一致，也就是说从下往上。所以我们现在可以看到箭头从下往上走，那就是对的了，千万不要搞反了。好，如果原来上面有一些扣子的话呢，把扣子扣紧，这样子就可以了。接下来把门板盖回去，第一块，
先放进去，然后往下。然后是第2块，同样先放进去，再往下，注意要扣好。装完检查一下。现在滤网呢已经换上去了。经常会有客人会提出一些问题，比如说，那滤网需要多久更换一次呢？简单讲就是滤网脏了就需要更换，如果不脏就不需要更换。可能家庭一般来说，你每年夏天来临之前都换一次吧，就是1年换一次。如果说我们不更换滤网，会有什么后果呢？假如滤网在这里，空气一直不停的循环，空气当中的灰尘就一直不停的在这里累积，到时候这个滤网会变得越来越脏，越来越脏。到时候太脏了，风就吹不动了。一个是影响卫生，另外一个对机器本身也不好，会影响空调的效果。那如果干脆没有滤网会怎么样呢？没有滤网的话，空气里面的灰尘它依然会过来，进到机器里面。多数情况下会累积在这个冷气的蒸发换热器表面上面，到时候这个蒸发器会变得越来越脏，越来越脏。蒸发器如果太脏的话，一样风会吹不动，到时候冷气和也没有了，开暖气可能也会有问题。这个时候就像人的肺一样，太脏了就会很麻烦。如果说只是口罩脏了还可以更换，也就是说，空调的滤网就相当于我的口罩，为了我的健康需要经常的更换口罩。如果说不更换，那我没法呼吸。如果没有口罩，灰尘全部进到我的肺里面。所以说，建议大家滤网要经常更换。好，关于空调滤网的更换呢，就介绍到这儿，谢谢大家。